喂，哎，谭叔叔，你好。你们能过来吗？我这那个社保卡，给我怎么弄一下？我就现在准备差不多过来。等你。啊，好，不要着急啊。Chen Nanjing is the first party secretary of Changyuan Village in China's Jiangxi province. He came to the village in 2016 and has since been dedicated to rural revitalization. Over the years, Chen has been serving at the grassroots, caring about the practical needs of the people. 叔叔，行，好，行那我先走啊。好，见到这里就能来这里喝茶哈。好的。自从我们的南京书记来了，我们茶园村帮扶啊，就是对我们茶园村的路啊，还有水沟啊，还有低保户啊、帮农户啊，也经常去慰问，看有没有其他困难啊，什么时候他都是很热心。我们茶园村交通非常方便，有京九铁路横跨，绕城高速环绕。如何利用交通优势带动村里发展呢？我就想着能不能引进一些企业来村里，这样既可以解决村里的剩余部分劳动力，提高村民的家庭经济收入，还可以带动壮大村集体经济建设。目前我们共引进企业有3家。在我们村里面离家里很近，又可以赚钱啊，又可以顾家啊。看到村里的发展变化，村民脸上洋溢的幸福喜悦，让我对筑村工作更充满了信心。其实我只是千万个奋斗在乡村振兴一线的筑村工作队员中的一员，也只是千万名共产党员中的普通一员。我将持之以恒，脚踏实地，为乡村振兴贡献力量。